有些人说睡得很熟的时候就会打鼾，打鼾表示睡得很好，这个是对的吗？不太正确，不太正确。卡通影片里面常会看到有些坏狗狗啊，睡得很熟的时候就会打呼，好像睡得很好，这不对的。打呼代表你的呼吸道狭窄或阻塞，会造成夜间的缺氧，这是一个不健康、不正常的状态。如果有打鼾，应该好好去检查一下，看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治疗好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让你的呼吸缺氧、打鼾改善。你的白天精神体力会更好，身体的健康也会更进步哦。所以打鼾反而是睡眠品质不好，反而要小心，是不正常的。所以那个坏狗狗就是因为睡不好，脾气才会这么坏。对，才会都欺负小动物啦。后面是台北101哦。哇塞！对，我们今天出现在台北，大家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哦，我是好狗狗，我们要打呼。